各位观众大家好，这里是由青海卫视和昆创传媒联合打造的由浴室品牌独家冠名的大型综合格斗节目昆仑决尊龙传奇澳门站的比赛现场，我是现场解说中州陈佩。我是蔡志贤。现在进行的是诸神之战的第一场比赛，是由蓝方选手俄罗斯的阿特姆对这个红方选手维克多，比赛已经开始。这个阿特姆是牛仔，俄罗斯的牛仔对上来自这个澳洲的Victor。那事实上呢，这个 Victor 啊，他是从这个西非几内亚的难民营逃出来的，所以他什么事情都见过，什么都不怕。他一路逃到这个澳洲去练泰拳，为了这几年打得非常好，很出色。上次差点赢了波球。对，有人说啊，波球在上次白热的比赛啊，脚薄薄的，然后没有用，一直没有用他的后腿，就是因为被这个 Victor 踢坏掉了。那这个不可求证啊，因为我们遇到波球总不好意思问他这种问题。但上次这个波球虽然赢了维克多，但是是被抬下场的。是的。赢得非常惨，惨胜。大家一直推测，为什么对上张春雨那场为什么不用后腿？就是这个原因。另外 Victor 啊，这个平常他就喜欢嘻嘻哈哈的，所以有时候在台上的表现呢、会有点浮夸或者轻浮，所以对上杨卓的时候被杨卓打下来，三局淘汰。但维克多的实力这最近这个一两年进步很快，我觉得。对，随着这个年龄的增长啊，他也比较稳重了一点点。诸神之战应该说是昆仑决最吸引人这个比赛。这个他汇聚了70公斤级世界上最好的搏击选手，是非常惨烈的。上一轮这个16进8里头，著名的安迪和伊莎都被淘汰掉了。是，高手几乎都被拿下来，就除了一位八猜。对，八猜最后惊险活下来，惊险过关。对，所以在昆仑决的赛场上，不管你是有以往有什么样的成绩，其实都随时可能输掉。对，而且呢，我们会依据这个网友或观众的建议做调整。这次在赛制奖励上也做了非常多的调整。最重要的调整是鼓励这个 KO， 是，就是你在用最短的时间，第一局或者第二局、第三局，如果能够 KO 对方，会不同程度拿到奖金。对，而且也有积分制。对，这个积分制的话，最后100分的话可以拿到100万的奖金。对，这样的话就会鼓励这个拳手打得更积极，多多参赛，然后多多赢得这个胜利，多多拿下 KO。对，那每一次的比赛也会有 best fight， 当天最佳的比赛也会有特别的奖金。之前周口站的比赛 ，Tony 总监也说，这个奖金是由八猜跟李宁摆在领奖，2人均分。那今天的哪一场比赛是最好呢？我们稍后拭目以待。走。很可惜，铃声响了。比赛第二局已经开始。第一局呢，我觉得稍嫌这个打得稍微平淡了一点，但我相信第二局会变得更加激烈。应该会。这个欧洲的这个运动员，我觉得在搏击上是非常有天赋，也基础非常好。是。除了荷兰是有搏击王国之称，其实俄罗斯也是战斗的民族。对。那这位俄罗斯选手，他的目前的教练呢、是白俄罗斯。他的一个教练是来自白俄罗斯。而且俄罗斯的打法，不管他们对手有多强，他们总是压迫式的进攻。对，尤其上次这个 Top King Series 在这个白热的时候，哇，白热大军实在太恐怖了。对，就这么小的国家，搏击这么强，对，几乎把这个泰国的职业大军全灭掉了，只有波球活下来了，也挺玄玄乎乎的。好，现在 Victor 一直追着牛仔打。牛仔是跑给他追，这个俄罗斯的选手有时候他们看起来并不是最强壮的，但是他有时候打法子也是最凶狠的。对，有时候看起来身材瘦瘦的，对，就是看不出有什么肌肉。对，但杀伤力非常大。但是不管是几局的比赛，他们一直在进攻，一直在进攻。是。那这一场的话，感觉上是 Victor 比较占上风。对，刚才 Victor 压住他的时候，还气得用手肘稍微要顶了一下他的咽喉，这样子，稍微有点小动作。对。这些都是一个小小的肢体语言，表示今天我要吃掉你。哦，倒栽
差点打出了这个雷弹，相当危险，倒栽葱，立得有点火了，立好几下台了呢。但是按自由搏击的规则，实际摔十下本身并不能得分，他是挤下去的，但是在气势上有时候会取得优势，有时候觉得哎呀有点尴尬了，对。上一次的诸神之战啊，其实安迪啊就被法国选手一直挤出去，也是类似的情况。啊，挤下去了，哇，太夸张了！这是什么比赛？这太火爆了，这个。对，这不是摔跤比赛啊，有没有搞错啊？大家太激动了，希望没有受伤啊。看看有没有受伤。对对，没受伤是幸运的。这两个选手全部都出了雷弹。大家冲力太大了，打得太忘我了。好，看起来是没有什么大碍。好，双方继续进攻。哦，真的，大家在这场都拼了。哦，用了非常多的一个冲力。啊，第二局比。好，诸神之战的这个第一场比赛的这个第三局开始了，第二局打得非常精彩激烈，两位运动员都打出了擂台。对，这两位很巧，都是跟李子凯已经打过了，都赢过李子凯。就是在这个顶级的这个擂台上，中国的很多优秀选手其实也还有些差距。对，不过呢，以战养战，透过跟这些国际一流的选手来比赛，他们会获得非常多的一个经验。对，是应该说非常难得宝贵的经验。对，非常难得，就是人家花钱请你来练习的。对，这也是这个昆仑决为中国运动员提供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学习的舞台。还会陆续再引进各国更强的选手。在明年的整个赛制啊，也会有一个更大的一个突破。除了网罗国际的选手之外，还会再培养70公斤级的新秀。70公斤级应该说是力量和速度，包括技术最好的一个，对，最综合的一个级别。所以这是明年昆仑决发展重点之一。哇！刚刚后手中拳连续击中两个，对，威克多打了两个很好的拳。还有这个阿铁姆竟然顶住了。抗击打能力相当的惊人，有人说这是铁下巴，但事实上不是铁下巴，是整个脑袋的结构啊，经得起这个这样大的一个撞击，因为真的要把下巴打出来是不太容易的事情。现在比赛很焦灼，我觉得看不到特别明显的优势。对，但是呢，双方都是经历的。哦，这转身边腾，连续两个。但是呢 ，Victor 眼明手快啊，都躲过了。哎，这个转身边腾有时候非常具有杀伤性，因为它非常的隐蔽。嗯。啊，在最后一回合啊，双方都体力比较不够了，所以 Victor 啊是靠着这个绳圈啊在做高边腿，比较省力。但是阿特姆的这个体力，我觉得也有下降。哎，下降蛮多的，都在撑。好，刚刚呢阿铁姆的防守反击，后手重拳打中了 Victor。 这是诸神之战用的是自由搏击的规则，可以用膝但是不用肘。对，他们要争夺，这个反击双方反应都很快，他们要争夺的是500万的奖金。然后这次可以看到我们裁判离得比较远，有特别交代不要过分靠近了，去阻挡这个选手的发挥。所以呢，这个昆仑决的赛制都是使这个比赛更加精彩激烈。对，就是你太靠近了，选手移动不方便，也怕打乱。到底谁会获胜呢？红方对蓝方2-1，红方获胜 ，and winner is the red corner fighter。